今年戴森出了他们的新款吸尘器 V15，而 Dreame 呢也在推他们的新吸尘器叫 V16。乍一听这个名字，我就想太鸡贼了吧？是想在品牌型号的数字上胜过戴森一筹吗？结果一查 ，Dreame 比戴森发布的还早一点。重点是这款吸尘器的电机转速达到了16万转，这就有意思了。因为我记得戴森家最新款的吸尘器呢，好像也只有12.5万转。大家要知道哈，吸尘器的吸力呢，很大程度上是电机的转速决定的。吸尘器的作用呢，不就是在于各种吸嘛？所以作为吸尘器心脏一样存在的电机的技术，居然被我们的国产厂商 Dreame 给突破了吗？厉害！这个机器必需品的，咱得看看国产吸尘器的天花板到哪儿了。水桶也能吸，电脑也能吸啊，吸力确实是可以啊，但是没有对比也说不上它好在哪个程度，对吧？所以，老大，咱得把戴森这个天花板买回来，才能看到国产和国际之间的差距啊！但是呢，戴森目前的王牌吸尘器呢，主要有2款 ，V12和 V15，区别在于 V12是轻量吸尘器里吸力最强的，而 V15是戴森所有吸尘器中吸力续航最强的，但却是最重的。我一时间也不知道该如何选择，所以，老大，戴森好像有2块天花板都得买回来试一下呀。哇！3款吸尘器都可以把水桶吸瘪，这是天花板门才拥有的实力吗？不是，你看这个小小的车载吸尘器，它也可以。你看这个人，哇，它也可以。那么这时候呢，你猛吸一口气的时候呢，这里面这个桶里面的气就会减少，然后你只要把桶里面的气减少到，其实减少不要太多，外面的大气压就会把桶压垮。我再强调一遍，功夫是真的啊，科学道理也是硬的。吸水桶啊，吸笔记本啊，这些测试方法呢，纯粹是表演性的，根本体现不出吸尘器之间的实力和差距。所以我们直接来做最考验吸尘器性能的实验——地毯除尘，需要非常大的吸力呢，才能够把纤维缝隙中的灰尘吸出来。在崭新的地毯上，为每款吸尘器画上一条25乘1.7米的跑道，均匀地撒上50克滑石粉，开吸。来看结果 ，Dreame V16的表现呢，介于戴森 V12和 V15之间。那如果加入戴森 V15的高扭矩虚头的话，戴森还要更干净些。我们回忆一下这3款吸尘器官方都是怎么描述自己的性能的哈 ，Dreame V16。动力突破16万转，戴森 V12 150 A 瓦强劲吸力，戴森 V15 吸力高达230 A 瓦。我感觉 Dreame 这史无前例的16万转吸力表现好像也没有特别惊艳，这16万转不会是虚的吧？老大，天花板的帽子咱可不能乱扣，我们还是去实验室测吸力吧。最能代表吸尘器能力的参数呢是吸入功率 A 瓦，实测下来呢果然不出所料，Dreame 16万转的吸入功率呢的确比戴森 V12要高，但是不如 V15，那就奇怪了，Dreame 16万转怎么就不如戴森的呢？其实吸入功率呢是一个综合指标，它等于静压乘以空气流量。翻译一下呢，静压就是吸力大不大，空气流量呢就是吸的多不多，它们之间的关系是此消彼长的，也很好理解哈。口越小呢，流量就越小，静压就越大。完全堵住吸口呢，此时静压最大，空气流量为0，就是宣称是吸保龄球、吸水桶时的状态。完全敞开吸口呢，静压为0，空气流量最大，此时呢可以等同为一个吹风机。如果我们只看静压 ，Dreame V16呢远超戴森的2款机器，看来它这个16万转的电机转速呢不假。而整机吸入功率低呢，问题就出在了空气流量上。戴森的风道是直线的，而 Dreame 呢是直角风道，就会有损耗。没错，直线风道是戴森的专利。想要发挥出 Dreame 16万转的能力，需要的是更考验静压的场景出马。
结果跟我想象的是一样的，除螨效果呢，Dreamy确实是要好一些。我们再回到这张图上哈，可以看到静压和空气流量呢是不断变化的，而吸入功率 AVA 的值呢取的是这两者最大值的乘积。吸尘器呢需要吸地板、地毯、床单等等地方，它们对于静压和流量的诉求呢是不一样的，而不同的刷头就是通过控制吸力和流量来实现不同的功能。可以说电机转速决定了吸尘器的上限，而刷头设计呢就决定了吸尘器的下限。比如常规的软绒地刷呢，就是要静压和流量达到最均衡。做软管弯折设计呢，即便损失流量，也要适应性足够强。而除螨刷就是要尽可能的保证静压足够大。首先呢，取消软管，吸口呢直通电机，然后底部呢紧贴地面，减少流量，增加静压。所以在考验静压的除螨上呢，Dreamy自然就是有优势的。而地毯除尘呢，体现综合性能。之所以戴森表现更好，一方面是它整机的吸入功率更高，另一方面呢，它的刷头吸口小，更贴地，静压呢自然就更高了。但是这种设计到了我们最常用的地板上呢，就有问题了。日常的地面呢，会出现家里的毛孩子的猫毛。颗粒物垃圾。以及我们女孩子的长头发。实话说，测试结果有点让我意外，意外的我怕你们说我是在黑戴森。戴森 V12和 V15的软绒地刷在吸泥土和颗粒物的时候呢，会出现吸口堵住、瓜子壳卡进滚刷里边，以及部分猫砂被弹飞的情况。而Dreamy V16呢，表现就很正常。说到底呢，还是刷头设计的问题。戴森为了大吸力，把地刷的吸口做得很小，灰是吸得很干净，但是颗粒物呢就非常容易卡住。可能我的实验设计呢还是有一点问题的，因为遇到这样的颗粒物比较多的情况呢，正常应该换扁嘴吸，但是我比较懒。不到非不得已呢，地上的垃圾我就懒得换吸头。还有就是我觉得蹲着用扁嘴吸费腰啊，我就想站着把垃圾给吸了。但我又想了一下哈，是不是我的测试不够周到呢？戴森毕竟主要是为了欧美家庭设计的，那美国家庭呢跟我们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他们不嗑瓜子儿。当然，戴森还有一个高扭矩吸头，据说呢既能吸地毯、地板，又能吸毛发。它的表现还不错哦。还是不行，好吧，毕竟官方介绍这个高扭矩吸头最擅长解决呢就是头发。但我看了它清洁头发的结果之后呢，我又局促了，我又怀疑自己的实验设计，4颗头发是不是有点多了？但这3款吸尘器的所有吸头我都试了，吸4颗头发完全没问题，唯独号称防缠绕的滚刷呢，它缠绕了。高扭矩吸头呢，其实就是一个力气更大的刷头，力求覆盖所有场景，也就是意味着每个场景呢都会有妥协。比如它为了防头发缠绕，给刷头设计了一个梳子，像一些瓜子壳碎屑呢就会卡在里边，一旦吸力停止了，它们就会掉下来。但为了吸地毯呢，设计了硬的长毛刷，而刷毛越长越硬呢，就越容易缠住头发。所以结论就是，以后遇到这样的颗粒物垃圾的情况呢，戴森用户还是要勤用扁嘴吸头，不要偷懒。如果要吸毯子、沙发有头发的地方呢，最好就是用这个电动床褥吸头，吸进去的毛发沿刷头移动，进而顺着流出的空间呢被吸进尘筒。其实可以看到哈，戴森呢不同的刷头应对不同的垃圾呢效果非常好，但是换刷头确实是比较麻烦。Dreamy V16在这3项测试中呢，该吸的基本都吸干净了，当然也有不足，就是它的软绒刷头呢有一点沾猫毛，戴森的软绒刷就不会。到这里，我还只是跟大家熟熟的探索了一下吸力这么个东西，但使用吸尘器的整套动作是什么？吸，持续吸，吸力没有衰减，吸完排出来的空气没有2次污染。那其实吸力衰减和整机过滤效率这2个数据呢，我们也都实测了。吸力衰减呢 ，Dreamy 会稍大一点，一般尘桶垃圾特别多的时候呢才会有衰减。过滤效率呢都是属于那种很优秀的级别，我就不多讨论了。我更多的还是跟大家聊一聊他们明显能感知到的在使用体验上的差异。首先是外观，如果你买到的戴森是这样以及这样的，那恭喜你，你买到了正品。我不明白戴森是不是故意的哈，但是它这个塑料真的看起来很劣质，模块之间的拼接感很明显，很难让人相信它是一个看起来5000块钱的东西。加上9毫斤的佩斯呢，我感觉真的是有被辣到。
再来呢就是开机的方式，目前吸尘器普遍呢是持续按压运行，我不太喜欢这种，容易误触就不说了哈。吸尘的时候呢还得一直用食指抠着，真的很费劲。戴森 V15和追觅 V16呢都是这种啊，追觅呢好在你可以在屏幕上选择点击锁定，最好呢就是戴森 V12的按键开机。V12用起来不费劲的另外一点呢就是轻 ，V15真的不是一个我这样的弱女子能承受的。追觅呢介于两者之间，16万转的电机还是减了一部分重量和体积的，比戴森 V15轻了接近275克，管子也换成了碳纤维，重量也轻了一点。戴森最酷炫的功能呢，就是这个激光探测啊，确实能看到灰尘被吸走，很有满足感。但这个功能呢，只适合在光滑地板上用，像这种有纹路的木地板就看不太清楚了。另外，戴森这两款机器呢，每次吸尘还会统计吸入的数量和大小。刚开始呢，我觉得还挺新鲜的，但是多用2次呢就觉得又没那么有意思了。建议戴森能多出一个功能，每次吸完呢，告诉我击败了全国多少的用户，可能我吸尘的动力呢就会更强一点了。追觅 V16的地刷呢也有灯，它的特别之处呢就是这里有一个光感传感器，在清洁黑暗环境的时候呢，刷头会自动照明。这次的新配件是这个旋转擦地模组，它可以自己旋转，不用像拖把拖地那种得使劲往下按压摩擦。我试了不同大小和类型的干污渍哈，基本都是可以脱掉的。美中不足的呢，就是最后还是得你人去手起拖布。再来说噪音，只要是你用吸尘器哈，噪音呢就是很大的，而且还不单单是说主机运行的声音，颗粒物的垃圾和尘土摩擦的声音。地刷和地面摩擦的声音，不同的刷头的声音呢不一样，反正就是没有好听的。国标这块呢，标准是要求不高于82 dB， 结果实测下来呢，这3款机器无论是整机模式还是手势模式啊，它们最高档的噪音呢，差不多都超过了82 dB。所以我的建议是，大家少用最高档。最后呢，再来提一嘴有大房子的朋友才会有的忧愁哈，续航。产品的宣传页通常告诉我们的都是机器最低档位的最长续航。我就看不惯，所以我把这3款机器3个档位的手势模式和整机模式的续航都测了，拿去吧，本宫的手都要断了。总体用下来，我感觉戴森 V15这个机器呢，就是给极客设计的，激光探测、灰尘统计都是很酷的功能，哪个男孩子不想要一个呢？如果你家主要是男生打扫卫生，你就给他买一个 V15，也许能提高他打扫的积极性。加上 V15这个重量哈，确实不是一般女孩子能承受的，推荐给极客男孩使用。V12呢是轻了，但是在清洁能力上呢稍微差了一点。追觅 V16呢相对均衡，也更适合中国的家庭环境。大吸力呢适合吸床除螨，软绒刷呢能适应大部分的地面，没有什么花哨的功能，推荐给每一个踏踏实实做清洁的男孩子。好啦，本期评测呢就到这里了，你可以在微博、微信、B 站、YouTube 搜索“先看评测”，关注我们，先看评测再下单。我是陈红，下个视频见。